就一天几个人能走多少天？一个人咱没是一百多万。哦，可是一个人能走多少天？走上个八九天。哦，八九天。八九天，十天。哦，每天是一百多元啊。还走不还八九天？天能走八九天。好，但受我这个受吃亏。哦，也女人受亏哇啊！哎，女人比受亏哇。还女人比干受亏，干这个人，你们把九千，我是干三百的。你还有干到一百这样子的？他的十一元交这八元上，八元到八元五吧，都就打哈欠了，你往身上人。就一坨子在这本子这样。就这是这的，我这一斤不贵呀，我这这这还以后退休不就是啊？受吃亏还得做，这俩亲爹好哈。过这还成靠靠是打着反倒喝的呢。还是反正好的喝的呢啊。哇，还这么赚的啊？我还这么喝的多少？到前年可是头一年头一阵子俩不得，这今年我是年子就能挣上了，今年得的很。搿都快快才打着一车，就我最多是说我打着玩。就花子要不得开的了啊？花子不要开的，但比方以后到了，开的车不好了。开的以后是拖了也不要啊。不要。不要说不上价。开的不好了啊。哦。这个包包子。价格上没打住，真正的少不得多少的。晓不得啊？晓不得多少的是过，大家们走的类似两三年才谈了，两三年才涨了，几块人手着，动过的动过去的，还有动过不没了，我是大家们老这，花子对着去了，他是拖哈当的干部的。哦。好，拖哈当，我是没长子，他还得去的两头是花子。哦。还有一转就转一转子哈。哦。一个地方不是地不是。咱过的老人说是咱一吃饭喝茶，天天乱花了你钱，可够菜的。嗯，我是也说我咱菜的，你帮上那么多盘。骨头两骨头够长一点，给我这马腿一下磨着这是的。咱不是这是有年家人有听不的哈？我也听说点的很。有听说的。古老人说是咱年家的啊，啥有听不怎么跟没说，电子刚刚怎么给我打桶子打一顿桶子哎。啊，听说桶子好的很。嗯，再都我老家也是。没多个噻，过的啊，估计过两块大桶子的，这就是光切钱还，切了跟上切了过切的过天光那两块大桶子。